为微胖界里最好看的女性，蒋欣虽然减肥失败了很多次，但经过长久的高强度健身，今年的她也终于是瘦下来了。网友不仅称赞她瘦出了颜值巅峰，连时尚品味都跟着提高了不少，随便一张街拍都像时尚大片。但是蒋欣在从微胖到瘦的这段时间里，也并不是那么轻松的。由于当时很多人好奇她是怎么减掉30斤肉的，因此她也贴心的在微博里公开了自己的秘诀。过了中午不吃东西和坚持游泳，虽然过了中午不再进食这个方法比较极端，但确实也很明显的带来了效果。然而明星赚的钱这么多，你以为他们就不想吃美食吗？当然不是了，只是为了美，他们只能忍住饥饿，忍住诱惑。所以蒋欣能成功瘦出自己的颜值巅峰，也是付出了相当的努力。但最近的她似乎对自己的要求放宽了一些，没有像之前那么严格规定过午不食，看到美食不仅要吃，还要来个自拍秀一下。蒋欣晒出的还几张自拍，虽然都是戴着墨镜，动作和表情也都一模一样，但是亮点在于她墨镜上倒影出来的美食几乎都是不同的菜式，还不只是几盘，其中包括了羊肉串、葱爆牛肉等，看得网友们直流口水。但是吃归吃，蒋欣难道是减肥完了之后就马上要破戒了吗？要知道减肥之后可能更容易身材反弹的，所以也有不少网友给他留言说：蒋欣，来，咱们探探减肥的事吧。还有袁嘟嘟就是这么来的。虽然蒋欣现在依旧很漂亮，也还没有变胖的迹象，但减肥这种事就是贵在坚持，一旦松懈下来，小肉们也就会回头了。比如之前的香港女明星郑欣宜，即使减肥之后再度反弹的典型例子。